以前老说巴黎夏天不热，这几天真的被啪啪打脸。你能想象得到34度，既没有凉席儿，没有风扇，没有空调，壮壮你热不热？热。突然想起来，前房东给我们留了一个老式的空调，看上去像是战后博物馆里拉出来的，但是起码能吹凉风啊。壮壮，咱今天晚上能开一下空调吗？我们买的啦 Klima。不是，啊？不是，为啥？不是，很贵。很贵。这个电费再贵，咱也不能那个热的睡不着觉啊。哦，搞嘛我们不到命，c'est pas tout cher。哎，你说就你不啊，你不是，你说就你不是。啊，没想到找来找去找了一个比我还会过日子的，因为心疼电费不让开空调。当然，你家的老公见过这么抠的没？见过比壮壮还抠的没？昨天晚上是热的我基本上一晚上没睡着啊，翻来覆去的在那床上滚来滚去，像是在一片这个沙漠里边，连床上都是黏糊糊的，也没有凉席儿，特别怀念国内能有凉席儿的日子。床上滚哪里觉得热？咱没有空调风扇，不行，窗户开个缝总行吧？结果呢，我前脚刚把窗户打开，壮壮紧跟着把那个窗户赶紧关上，连厕所里边这么点的那个小窗户都不放过。壮壮，咱晚上能开点窗户吧？我不开蓝不分那不是你。为啥？蚊子有你，有小人。你看没？是蚊子会来家。蚊子你还怕咬吗？打把包的皮给。是，蚊子不好。你看壮壮这个身上长这蚊子很会蚊子。总比受热强吧？是我没有个说比给的个大把。不是，是好蚊子不好，是好蚊子不好。他竟然还怕蚊子，蚊子不好。你看壮壮长这么多毛，这不跟个天然的这个防蚊子的衣服一样？你看这么多毛，蚊子飞进去都得绊一脚，像个蜘蛛网一样缠着了。他竟然还怕蚊子咬，我的天！再说开上一个小缝，让蚊子飞进来，让它有进无回啊！哎，壮壮呢，连我们洗手间这么点的一点小窗户，他都给关得严严实实的。我们结婚前呢，就是三观试来试去，就是当时没有遇到过这么热的天儿啊！要这么热的天儿啊，我在那关窗户，他不让；我想开个空调，他不让啊。当时还真不知道能不能谈到最后啊！啊，壮壮，你觉得法国人都像你这么抠吗？Je pense que les Français sont comme toi。怕蚊子，怕交电费，法国人不是都怕热吗？Les Français normalement ils ont peur de chaleur。les âgés ouais, les vieux。壮壮说他不怕热，他怕交电费，他怕蚊子。你们说我是不是今天晚上该偷偷的抓个蚊子放到壮壮屋里啊？让壮壮体会一下，为啥屋里边窗户不开门不开，为啥那个还有蚊子？很会。